欢迎回到手语新闻的现场。总统大选倒数，无论是公办政见或者是电视辩论会，甚至是造势的场合，为了要满足听障朋友之的权益，主办或者是转播单位都会安排手语翻译员。而当面对这么重大的即时翻译，手语翻译员需要做哪一些功课呢？电视台的画面设计对于听障朋友是不是友善呢？今天的听障观点就带您一起来关心。看资料，讨论内容，准备录影，手语翻译员战战兢兢，就是为了忠实传达主讲者的内容，让听障朋友也能够参与这场重要的总统辩论会。别看这些资深的翻译员在台上老神在在，他们可是先做足了功课，会先从网络还有报纸啊搜寻一些他们关于政策的一些详细的说明和比较，然后呢也会多看一些政论节目。尽管早有准备，面对分秒必争的总统辩论，翻译员的挑战还是很大。因为数字口语讲得非常快，好，六兆几千万哈，然后几亿几千万，然后每个地方，那这个对手语来说，它反而是需要一点空间上或者是一些数字上面的一些转换。那我觉得数字也是一个很大的挑战。大家午安，大家好，大家午安，大家好。候选人为了要争取族群认同，在陈述的时候，国语、台语、客家话加上原住民的问候语，翻译员也要跟着向听障朋友解释目前是在使用哪一种语言问候。不过更令人头大的是政治上的专有名词，这个两个专有名词，一个是一中市场，然后一个是两岸共同市场。如果可能的话，我们先把台湾跟大陆的这个经济往来的状态先表达出来，来得及的话再加上去比说它是一中市场跟两岸台湾跟大陆这个。尽管经过这么多的努力，画面送到观众朋友的家中，听障者却认为手语翻译员的画面太小，而使得服务的美意打了折扣。一般人听声音看画面很轻松，边看边听啊，听障者就要一直盯着画面上的小框框，对我们听障者来说很累。改方框就很清楚，但今天缺点是背景颜色是白色的，手语翻译有化妆，脸也是白的，可能颜色跟背景很相近，看起来会不清楚。有些电视台的标题会将画面挡住，或者是有跑马字幕，这些太过花俏的设计对于听障者来说有点困扰。听障朋友希望手语翻译的画面能够再大一点，尤其画面最好能够在主讲者旁边，视觉上会看起来比较舒服，否则只好一直不停地切换画面，减轻视觉的负担。记者欧佩君、黄宝彤台北报道。从听障朋友的角度看来，电视辩论提供的手语翻译服务还是有可以改善的地方。好，那么现在就轻松一下，看了这么久的电视辩论，你应该知道两组总统候选人的名字手语应该怎么比呢？现在一起动手来学学看。随着总统大选日期逼近，选战越演越烈，您知道两位总统候选人的手语应该怎么表达吗？常常配到我们正式翻译的时候，我们都会把它一律把改成谢淑佩。那同样的道理，那个我们的马萧佩，因为他原来本来就是借用他自己的中文的姓，所以在手语翻译上头，不管是照他的音或者照他的意思，翻法都一样，都一律都是马萧佩。常常配或马萧佩，手语并不是完全照字面上来翻译，而配合的配也会改成副手的手语来表达，代表后面的人名是副手的意思。还是看不清楚吗？再仔细看一遍。马先生的手语名字呢，我们会打他的姓，就是两手握拳，当成在骑马一样的动作。好，这个是马。那他的副手呢，萧先生，他的名字我们就要做出吹箫的动作。马萧的手语会比了，来看另外一组候选人姓名有什么学问。谢先生，他的名字呢，我们就用大家最常见的谢谢这个动作。好，可以代表他的姓第一个字谢谢，谢，你可以再加上男生先生。好，然后呢，另外谢先生的副手姓苏，我们的动作呢会是手这样子弯弯的放在你的头上侧边，这个动作呢本来是苏联的那个国民，那我们是借那个国家的名字来代表姓的苏。了解手语的典故，想要配合时事比出候选人的名字一点也不难。记者欧佩君、黄宝彤台北报道。
今天的手语新闻通要告诉您，电视上看到的这些手语翻译员，翻译重要又及时的场合，通常都是两个人一组，这是为什么呢？因为在翻译的时候，希望将主讲者的语义还有口气要完全的忠实给传达出来，因此需要全神贯注，脑袋里不停的思考，做语言的转换。因此在比出来，如果是很长时间的演讲类型，会很耗费精神，所以通常会需要两个人以上轮流，每15到20分钟来做替换，才能够确保翻译的品质。不过在电视作业上，因为两个翻译员的高矮胖瘦不同，在换人的时候需要时间来做一个调整。为了配合画面上的呈现，翻译员通常要在台上工作30分钟以上，才能够找到适当的时机来做替换，真的是十分的辛苦。今天我们就来复习一下手语翻译员的手语。先比出手动一动是手语，大拇指在嘴巴旁边代表翻译员，手语翻译员，您都学会了吗？学完手语又到了国际手语 show hand 的时间了，聋人和听人的国际手语要怎么比呢？一起来学学。开口微笑举手欢迎2009听障奥运在台北，我是小叔，我是武龙，动动双手，大家一起来学国际手语。现在啊，用手语的人越来越多了，聋人、重听者和听人都能用手语说话。是啊，你知道吗？聋人、重听者和听人，国际手语和台湾手语不一样哦。哦，那聋人怎么比呢？啊，聋人。那重听者？重听者。那听人呢？怎么比？哦，有两种比法，第一种的听人，第二种的听人。哦，真的不一样哎。对。台湾手语的比法，聋人、重听、听人。国际手语的比法，聋人、重听者、听人、听人。国际手语轻松比，听障奥运就看你。接着今天的小叔爱新闻要跟您分享的是，自从高铁开通，民众南来北往更方便了。在无障碍环境方面，针对不同的障碍以及残障程度都会有不同的设计，不过有一些小地方再注意一下就更好了。像是车厢里头没有手语翻译员，站务人员广播，字幕跑马灯并没有同步的显示，听障朋友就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了。还有啊，每一个停靠站虽然会有显示字幕，不过听障朋友搭车的时候一定要睁大眼睛，不能够打瞌睡，这样才不会睡过站。如果高铁它连这些地方都改进了，那么对于听障朋友的无障碍环境可就是100分了。今天的节目感谢您的收看，如果您有任何的意见，欢迎上公视网站到手语新闻的讨论专区来发表。我是王小叔，明天同一时间再会。